不知道最近小伙伴们怎么样啦？我现在已经六套门工七拖，挣钱都洒洒水。富到这个位置还可以，先不要打架，来房子里开个箱。你们都说七徒暴力高，怎么到我这儿暴力比五徒还小？啊，听见没？有个人过来了，我们先蹲着，脚步越来越近了，那就嘿嘿嘿，没关系，直接冲。呀，是个六套，没呲死他。脚步一直在楼下转悠，本来还想和他玩一会儿，是不是鸡哥跟打了鸡血一样，一直注意着我？ Oh no！ 那就不跟他浪费时间了，来到楼下抓人。瞧，看见了，他又去楼上了。他上楼，我下楼，僵持住了，绕了一大圈又回到老位置，就在这阴的，来到打。嗷啦，爆红了，掉了件六甲，很不错啦，再来把 boss 刷了。嗷啦，粉光，切，就一个五甲，精致枪都没，去辐射。过去了九分钟，终于到了辐射，感觉空气都清新了。就是来得太晚，地铁口的箱子都没了，只能来中间工厂找箱子。看到一个六套，能不能报复就看这波啦，让他躲进房间了，冒烟了，里面还有个老六呢，先丢过来炸他，没炸死，他肯定在卡位置等我们冲。我们绕一圈，拿好枪，随时架住敌人准备冲出来的位置，瞅一下敌人在哪儿。我丢，你原来藏这儿了，搞定，拿捏他的小心思。掉了把精致 AK， 一张蓝图，一点都没吃饱。不过这个老六的盒子有件四甲带板子，可以拿上去开箱。这把没赚到啥钱，开箱子就撤。我去，刚走到地下，前面脚步又来了，小飘仔呀、啊！再见，啥也没掉，溜了溜了。这把小赚150W，再来一局。这把非常不错，复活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在外面不要打架，单排的辐射区大门非常危险，打完一个又来一个，所以我们直接去开箱。刚整理好背包，准备趁热打铁继续开箱，喵，前面有人，直接打。这个大残他躲在箱子后，我们直接丢火然后瞄着他。嗯啦，简简单单解决这个抢箱子的，我们可以继续开箱啦。刚舔完箱就听见附近来了脚步，先躲一下，仔细听脚步。脚步在左边。瞧，机械狗怎么在这儿，暴露了，忙拼了。输了，紫光没掉值钱的，狗牌拿上就行。别人听见这边打得开心，过来帮忙了，搞定，打了吧。唉，都是情况弹，包里都没什么好东西，赚的太少了，去拉人。